蝴蝶兰，过年你家也买了吧？如果你把它养成一次性的观赏花，就太浪费了。今天一条视频把关于蝴蝶兰的细节都教给你，记得点赞收藏。第一，蝴蝶兰特别需要注意的问题，花瓣沾水珠会导致留下斑点，严重缺水或者环境过度干燥会导致花苞没开放就枯萎了。腐烂死亡通常是浇水太多导致烂根。第二，水分和湿度，根据养护环境不同，浇水频率应该在7到10天一次来灌根，让水苔吸饱，底部刚刚出水就好，不要漫灌太多。你摸摸水苔表面，手上已经不会感觉到湿气，就该浇水了。第三，温度与花期，蝴蝶兰养护环境不能低于5摄氏度，最喜欢的环境是15到25摄氏度。冬天放在室内温暖的地方，夏天放在散射光的地方。一年能开2到3次花，每次花期能持续2个月以上，所以不要开完春节就丢掉。第四，养护的质料，蝴蝶兰的学名是 Phalaenopsis aphrodite， 原产于中国、泰国、菲律宾、马来西亚、印度尼西亚，生于低海拔的热带和亚热带的丛林树干上，所以模拟原生环境的水苔是最适合养护蝴蝶兰的。第五，想让蝴蝶兰再开花，就在花期结束之后剪掉花剑，稍微留几公分，不要太短，防止浇水浇到伤口上，造成感染腐烂。蝴蝶兰从幼苗到开花需要2年的时间，而水苔保水性最好的状态大概是1年，所以最好在开完花之后把根部的水苔全部换掉，这时候顺便剪掉已经枯萎和坏掉的根系，保留健康的。可以浅泡一下杀菌液，预防伤口感染，然后用新泡发好的水苔包裹根系，装到透气的花盆里，用前面教你的方法正常养护，见干见湿，不要积水，就期待它下一次开花了。平常蝴蝶兰对肥料需求不大，几粒缓释肥就足够了。要开花的蝴蝶兰可以在浇水的时候加入一点水溶肥，让花朵长得更大些。我是雨安，养花不难。